COVID-19 大恐慌。COVID-19 专题报道。根据统计，最早造成人类大灾难的疾病是14世纪欧洲的黑死病，当时夺走了2亿人的生命。病源竟是来自老鼠的鼠疫杆菌。到了16世纪，造成全球一共约3.5亿人死亡的可怕疾病是天花，但是由于疫苗的发明与施打，今天天花病毒在地球上已经绝迹了，没有人因此丧生。19世纪起，全球共发生7次霍乱大流行，病源是来自霍乱菇菌，它容易在受污染的食物和水中存活。霍乱也造成约4000万人丧命。到现在，许多低收入国家霍乱仍常见。20世纪初的流感大爆发也被称为西班牙流感大爆发，是近代历史上严重的一次大流行，全世界死亡人数超过5000万。现在变成季节性的流行感冒。20世纪末则是流行全球传染病艾滋病，这种病毒要经过很长时间才会出现症状，而且死亡率很高。到现在为止，已经夺走了3200多万人的生命。而21世纪初流行了一种疾病，是最容易制服的冠状病毒，造成 SARS， 但也是在2年间造成800多人死亡。就在2019年，全球出现一种新型冠状病毒 COVID-19， 这种病毒又被称为 SARS 病毒的变种，它很独特，从染疫、传播和潜伏致命，而且不断变种，很不容易控制。到现在为止，已经超过590万人失去生命，真是人类大恐慌。不过，只要大家齐心合力，一定可以对抗 COVID-19。要戴口罩，勤洗手，要定期清洁环境。还有，不要到处爬照哦。以上是 DLTV 小记者曾嘉欣、吕清孝的综合报道。